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江柱九九段，欢迎大家来到天元围棋频道，世纪风云，吴清源传奇。我们从上一集就开始给大家介绍吴清源到达日本之后，顺利通过试验棋之后，开始由日本棋道杂志，就是日本棋院的机关杂志，开始为他举办的棋赛，叫月见于无才。这个比赛呢，就是日本棋院因为是每个月在杂志上登一次，所以他就派出了他的好多中间棋士。这中间棋士呢，就是比如说像上一次的长谷川章，像这一期的这个向井一男，以及后面的铃友太郎。这些棋手呢，年龄都是，他们三个还特别逗，都是1900年出生的，在日本棋院的这个可以说是中间比较厉害的棋手吧。那么给他们有机会能够与吴清源对垒。在第一盘的对局里面呢，吴清源尽管赢了，但是这个怎么说呢，让长谷川章中途出发现了妙手，突然一打吃，利用影争的手段把吴清源的棋精吃掉。可是吃掉了棋精之后的长谷川章呢，判断有误。所谓判断有误，就是棋手啊下棋的时候经常会出现，我形势好了，我老想保守一点，因为我走这个是盘面十目我好，我走那个盘面八目，在下一步盘面七目，我很容易把自己就是水平还是当水平不够的时候呢，就容易选择，哎，我究竟是应该稳妥一点还是更激进一点，这个时候你选择可能不是最正确的。而优势的一方呢，更容易犯那个毛病，就是一旦想退缩之后呢，你是不容易收住的，容易步步退缩。但是还有一种情况，就是你输完了之后呢，你懊恼，周围人也替你懊恼，觉得形势好，你看你已经形势好了还输了。这个如果你其实不总结经验的话，实际上这个还是水平问题。这下棋的棋手你要不停地克服自己这些毛病，劣势的时候不要还沉得住气，还是一步一稳地走向失败。这个是当然很多人不会做，可是也有这种下棋下糊涂了，也有这个优势的时候特别容易犯的一种毛病。那么下一个对手以及这些中年棋手都这个中间棋士，其实他并不是中年，就是才30嘛，29，都是想跟吴清源能够拼出自己的水平，争取能够赢他的。因为这个一个月一盘，下到第六盘了嘛，吴清源只输了一盘棋。吴清源家的情形如何呢？这个因为大哥母亲陪吴清源来的，对吧？那么来了之后呢，就发现了在日本下棋对吴清源那真是再好不过，因为这个围棋的环境和氛围，特别是凡是有点难的事都被赖月老师照顾着，就罩着他。而大仓先生又特别客气，这个每个月的200元照给，而下这些对局呢都是有奖金的，这些奖金加上收入，他们相对来说又过了已经在北平过了一段比较拮据的日子，就是比较节省的日子，所以这个钱就多出来了。多出来呢，无价用钱的地方很多，那么每月要保证30块大洋供给那个吴清源的二哥，在他已经这个在国内读书嘛，还有3个妹妹是寄养在别人家。那这种情形之下呢，也判断得出来啊，吴清源的收入会越来越高，家里的生活可能会不错，就想尽快的把3个妹妹接来。而二哥呢不太想来，因为二哥成绩不错，有可能他又喜欢文学这些，他的志向是有可能考到南开去，或者考到燕京大学这些好一点大学。这些不说呢，就是在东京的大哥吴焕，他
我们记得吗？他下棋也是不错的，对吧？业余的嘛，不如吴清源啊，当然不如吴清源了。他呢就想恢复自己的，还是上学，因为他也不过才18岁。他想啊，到1929年他十八九，那他就去要申请怎么样自己原来的学历。他不是中途辍学了吗？为了二立的事，他就到了中国领馆，就是中华民国在那儿的领馆，去恢复这个自己的，要开一些学业证明。这是1929年他就开了，然后才能够想办法进日本的学校，比如说高中，或者说进预备学校。他实际上进的是大学的预备学校，先学日语准备考大学。就吴家的情况基本上就是这样安定了。那么吴清源呢，老样子，每一次的对局都使他能够学到很多新的东西。自己研习呢又特别有意思，跟赖月一家又住得近，赖月这个底下门徒，这几个门徒又待他特别好，比如井上一郎，这是老大哥，这桥本宇太郎，这不用说，比自己年长7岁，调皮起来的那个劲头，不是说不输于吴清源，而是比吴清源远远更加调皮。桥本宇太郎曾经回拉他去看棒球，那是一点意思都没有的，因为明明最激烈的那面在跑垒，在这个挥击准备打全垒打的时候，而吴清源会突然冒出一句：“哎，我觉得上次这个桥本兄，我觉得你上次这个那盘棋明明可以扳，你怎么断了一下？什么之类的，就完全是使你的兴趣一下彻底又回到棋上面。所以大家都明白了，对吴清源不要在这个想办法把他的注意力引开什么之类的，就是带他多走路啦，这个多锻炼身体为主，其他的他兴趣不大。可是实际上吴清源是完全没兴趣吗？也不是。这个吴清源到了日本之后，下棋安定了，反而记得吗？他4岁到7岁的时候，他父亲逼他那些背的功课，这些书呢他又想看了，唐诗宋词，这个45经，最让他其中这些旧的国学中最让他着迷的呢是什么呢？是易经。因为他觉得这东西最难懂啊，这有点不敬，就不是东西，就是说就是这个门学问最难懂，所以他看的花的时间最多。实际上像这个45经这些书呢，它主要是能背嘛，所以经常的会不知不觉又背出来那些诗文啦什么之类的。而且他也渐渐的开始喜欢写字，原来是在家是被父亲逼的要写毛笔写楷书，现在不用逼，他没事自己烦的时候，他发现哎，这写一写挺好的，看一看这个中国文化书以前的那些书，心里面会挺舒畅的。这个习惯一直坚持他到现在。他就是在半个多世纪的围棋生涯中演绎出无数精彩和传奇的吴清源。让我们一起穿越时空的隧道，通过回顾大师的心路历程和精彩瞬间，来重现那段棋坛的不朽传奇。所以有时候我们会看到吴清源后来再来中国的时候，我们有些去采访去访问他的时候，谈话有时候会继续不下去的原因是因为吴清源还是这个他的底子还是在那些国学里面，他经常引用那些，而我们现代人包括我这样的跟他谈的时候，有时候我会反应不上来。那么这是他平时来调整他的内心世界。实际上在少年吴清源那时候，他更多的时候是快乐。快乐什么呢？体验到了这棋的未知，体验到了每盘棋都这个觉得有新的东西能够学到，还体验到了这个赖月老师的温暖。赖月老师对他有没有严厉的时候？有。这个
像他输了棋，赖玉老师不会责备什么，只会跟他一块儿看。赢了棋也是看，而且是大家一起看，看的过程就是学习，赖玉老师也在学习。而他对待底下的弟子们呢，除了照顾好他们生活，就是实际上是教他们一种潜移默化，教他们一种训练方法。只有一次，这个吴清源自从来了日本之后，只有一次赖玉老师，这个吴清源觉得是发了大火。这个事情是什么呢？就是吴清源跟秀斋的棋份是应该232，对不对？秀斋来试验棋考他的时候是二嘛，让两个子。那么后来又有一次机会，轮到正式的这个举办的比赛，秀斋来跟他下的时候，因为大家赞助商也乐意看到秀斋再跟他下呢，那么吴清源以为还是让两个，就先摆俩，结果秀斋很威严地说，扇子指了一下，就说三子，那吴清源就摆上让三个。他毕竟是孩子，让两个那盘赢得那么脆，他就产生了轻敌。布局阶段就下得比较松，等到中盘的时候呢，嘿，这个棋渐渐被白棋快追上来了。那个棋是三日制嘛，下到第二天的时候，赖月老师跟吴清源说，如果这样的棋让三个你都输了的话，你准备回国吧。这一下吴清源简直本来提不起精神来，突然发现这事情严重了，因为这是老师的话，又不是开玩笑，很认真地对他说了。他一下就吓着了，吓着了之后整个身上一激灵，第二天再去下的时候浑身是斗志，后面有那句话顶着，这个比什么都管用。这个当然让三个的优势本来就大，他把掉以轻心那股劲头被赖月老师这句话给吓没了之后，那盘棋他就顺利的后半程顺利的赢下来。这个事情对吴清源的印象非常深刻，深刻到什么地步呢？深刻到老年的吴清源都说，我可没觉得当时赖月老师是开玩笑，就说没觉得这句话是吓唬，他是真是怕哦，弄不好输了要回去。而赖月老师这样说呢，是有他的连续性的，因为当年赖月老师就是在他的考试期里面，他升三段，要是给他三段格方圆社，派铃木为次郎跟他下的时候，望月归介是当时的这个政治家，带赖月从家乡出来下这个棋的时候，就是这样跟赖月说呢，你如果说这个三段格，这跟铃木为次郎，你如果说你考不下来，当时他是2-3落后，最后一盘他拿白棋，那你回到家乡，你想会脸面差很多，赢了是风风光光回去，你回这个输了，你回去先不说人家批准不批准你断位，你回去的话，依我看你就不要再出来了。这句话激励了赖月，第六盘下得特别神勇，特别好，发挥特别好，赢下来。所以在吴清源这个像把小孩子的那一面显露出来的时候，赖月拿这句话曾经震过他。这句话看来是管用啊。剩下的棋赖月基本上是不用担心的，就包括我们现在给大家介绍的他对中间棋士这个向井一男的这盘对局。向井一男很多人可能这个不是很了解他，就是我们说的向井一男有位徒弟叫山部俊郎，这是一个天才型的棋手，后面我们肯定要介绍到他，因为在日本说他的才能是没有冠军的才能。什么意思呢？就是当时他是跟藤泽秀行老师跟尾原武雄老师并称三玉鸟，就并称三杰，奇才特别天才奔放。他的老师呢就
就是我们今天将要介绍这盘棋，在当时跟吴清源下的时候，也是日本棋院的中坚力量。他是年少成名的围棋神童，他是横扫日本棋坛的昭和棋圣，他也是开创新布局革命、倡导21世纪围棋的围棋泰斗。他就是在半个多世纪的围棋生涯中，演绎出无数精彩和传奇的吴清源。让我们一起穿越时空的隧道，通过回顾大师的心路历程和精彩瞬间，来重现那段棋坛的不朽传奇。好，我们就来看这盘棋，它是四段吴清源之黑。简直，我想大家简直可能会想，这个棋是不是棋谱摆的一模一样啊？跟上盘135，对吧？黑棋135，这是当时吴清源对局的基本调子，因为他体会黑棋就是坚实，就可以取得优势。这个是老布局，135之后，典型的招牌性的秀策流的小尖，这一手，秀策。当时也曾经说过嘛，这一步小尖即使过百年，他认为也是有价值的一手，也会体现出它的价值。只是当时说这话的时候，秀策不知道后来围棋规则改成了天目。而天目会使得那步棋显得有点缓，如果不天目的话，确实是一步很坚实的、具有一手价值的棋。黑棋紧逼，白棋跳起来就是一尖夹，双方准备下一个最常见的传统的一尖夹定式。黑棋压出去，黑棋尖顶，这个是一尖夹的基本下法啊。但实际上呢，这个下法呢后来之所以被淘汰，一个是黑棋一尖剪夹的时候少了，觉得不够好嘛，不如夹得远一点，现在最流行的是三尖剪夹。二呢，就是白棋低挂的时候也不多见了。黑棋扳，白棋扳断，这是比较激烈的战斗。也因为上一盘长谷川章在中盘的时候出了妙手，那么大家觉得吴清源的中盘也不是无懈可击嘛？那个就是说他是厉害，但他也不是事事都厉害。所以我们看这盘白棋战意特别强，就上来跟你作战不惧的。因为觉得作战来说也未见得输给这个孩子嘛。黑棋小飞，这个是要点，飞在这儿并不对的，飞在这儿白棋容易出来，白棋很容易把自己的行走唱了。那么黑棋飞这个，争取黑棋的意图是争取让这右边自然而然形成实地。白棋左边呢也是同样的意思，他是也是想我在左边我自然而然形成实地的话，那么白棋当然不坏了。如果我这个价值能够赶上你那个，比你大不太可能，能够赶上你那个的话，白棋就可以满意。好，白棋这个跳出，普通来说黑棋跳这个或者跳这个，这是比较常见的下法。还难说吧，棋局比较早，棋局还早。这盘棋是吴清源先，黑棋先沉不住气了，黑棋想多跳一路，就是多跳兼对白棋攻击，但这步跳不好，形状不好，效率并不高。
因为这代产生麻烦，将来被白旗攻的时候呢，你这个旗星不好办。白旗呢，好，你敢多跳一个，我立刻发力。这意思是什么呢？你如果退，那就不用说了，我把这个子打掉你。我当然不是接其他的让你吃掉这个子，我是把这个子接起来。当你吃的时候，我这儿有滚包等着你。滚包的效率是最高的，你争子不利啊，我不必考虑那个争子问题，对吧？你争子不利，你这一团你要是长，我长出来，我全部都出头了，你这个还得要逃，且不说你如何薄，我这搬下去，你这块这个空就没了。你这个是孤旗，这个是孤旗，这个黑旗断然不行，就是我们说旗形崩溃。那么黑棋的一个下法就被我们排除了，这个是不可能的。你不要琢磨着说是逃外面避让，你只能打吃，因为你长他接你也很为难。白棋注意，不是打，打的话被他打他接上都可以，你这块被断进去了，对吧？所以事实上黑棋只有一种办法，只有打这个，打这个那就是白棋期待的一个图形。什么图形呢？他由被动的被攻，哎，他突然通过这个滚包之后呢，他的棋形整个翻上来了，就是走到了外侧。这个是从棋形来说是白棋非常下的非常漂亮，黑棋很为难，我想不出来黑棋该怎么办。我相信吴清源也想不出来，这棋突然之间就陷入了白棋有利的作战。原因是什么呢？就是黑棋这步跳，黑棋如果小跳的话，这个棋局还早，还很难说。黑棋想下一些有创意的嘛，就是想发现一些比普通更好的下法，哎，结果遭致了白棋紧紧抓住你的弱点，招致白棋反击之后，就形成这个局面。没办法，这你也得下，想办法。那么黑棋想的办法是什么呢？挖一个，先把你的形状整得差一点。什么意思呢？首先我挖了之后你提，你以后再提呢，我这是打劫，对吧？其二你不能立刻提，你得应或者是退。那么这个子呢对我不产生影响，我以后还有可能什么尖啊这类的棋，就是起码你提的时候不会把我全提起来，这是黑棋的想法。但作为白棋来说呢，白棋他应该退了，黑棋的整个负担问题还在，起码黑棋不能这样打，这要需要的劫材太多了，对吧？那么白棋这还能长出去，当你打吃的时候我还可以再回提。白棋如果退的话，这个作战是白棋有利的作战，但实战我也不知道白棋为什么挡住了，挡住就是不好，挡住就给黑棋产生了最激烈的下法，打吃，你提，这个黑棋粘上，他把这个粘变成了先手。尽管黑棋打劫是打不赢你，注意啊，这个时候你如果打任何劫，白棋就把你全踢了，变成了我们俗话所说的提成像蜂窝煤一样的后星。那黑棋只是联络通了这一个子，跟这个损失远远没法相比。
以后你走，如果白棋有了先手的话，一打你这个全是散的，你要再补效率又不高，所以这个太厚了，这是不能让这个劫不能这样输的。这我想也是白棋大意了的地方，他想我给你打劫，你给我打劫的话，我提你你又不能不理，你有什么便宜，所以我挡住了，这是我的推测啊。那么黑棋没想到黑棋粘上就已经便宜了，便宜在哪儿呢？黑棋的这两下使得白棋的棋形变坏。要知道黑棋在这个地方看上去打劫输了，但实际上他赚到了扳手，以后他贴你，你依然留个打劫，他就算不贴你，他这个子的存在也使得这一带变厚了，因为他接先手，团先手，挡先手，他只有这个增分的道理。所以白棋这个地方呢，不知不觉棋形被黑棋这个弄别扭了。黑棋整形之后呢，把这个比较重的先飞出去，白棋当然是打，跳这个的话这些都比较松嘛，有可能被他接上，白棋打出来作战，黑棋逃。黑棋这个经过整形之后看上去气紧，但这个东西意外的顽强，因为黑棋气紧的同时白棋气也紧了，所以这是白棋作战失误的地方。我说失误是这指的这个打吃，那么黑棋拐打出去，白棋现在为难了，白棋如果单纯的逃，很明显被黑棋哗这样推过去，你会遇到什么呢？你会遇到你的这边遇到黑棋这边，你还不敢进去，因为这单年你有点缺陷嘛，那被他砌起了一道墙，这个是白棋不肯的地方。所以白棋就想，干脆要不然我能不能先做活，我靠，家我就立下来，是不是白棋忘了打这个是吧？你打的时候你要是早点打掉比较好，但白棋巧，白棋的功力在这儿，巧是巧在他知道你打这个的时候我选择打这个时机正好。何谓正好呢？就是你依然不能提，你提了之后呢，这个地方我团或者我搬，我主要是团吧，你依然挡不住，你挡不住的话我不就冲下来了。所以换句话说，我打你呢，我打你这手呢，你只好接。所以从这点来说白棋的次序下得好，不必着急，等你打吃的时候我再打，这是局部体现白棋功力的地方。冲，你立，白棋的所有作为呢，都是为了想办法在这带局部做活或者争先手。断，黑棋打吃。看白棋，白棋不是看错了，白棋是弃子，但是损失有点大。何为损失大呢？就是说你把黑棋毕竟走后了，对吧？但是白棋毕竟赢得了宝贵的先手啊，进活了，也避免了被你那一路压过去，那棋局就是明显棋盘变小，变得没法下了。白棋毕竟争到了先手，开始飞压。这一代的混战呢，可以说先是白棋没有注意黑棋打劫的强手，不，先是黑棋没有想到白棋剧烈的就是强烈的反击，一下子白棋赢得了主动。但是在双方搅在一块儿的时候呢，黑棋
这个想出了一部极具诱惑力的袜，使得白棋呢判断失误，被人打劫，打这劫黑棋是便宜了。但是在便宜之后呢，白棋又想出了急招，靠下来先手把这块整活了。当然付出的代价就是让黑棋这个地方变得特别厚，黑棋也捞了不少目，一下这块暴涨到20目了，还有脚上也变成了10几目。那么白棋带来的最大的好处就是挣到了先手。我觉得在白棋这个被拐打之后，白棋这段下盘相当巧妙，就是体现了白棋的这个功力吧，是值得分的。白棋飞压，普通的想法，如果你是跟着硬的话，这可能就不用我多解说了，你这个中央这块有可能要自然死。那么好，黑棋把它跳出来，白棋紧紧的镇住你紧逼，黑棋拦下来。注意啊，白棋这个还没有这个还没有完全好，而白棋呢这个托是先手没错的，但是后面的这个打可能就不能轻易出手。为什么呢？当你打成这样的时候你是痛快了，但是以后黑棋吃你这块的时候你是死的，所以这个地方只有托一手先手，其他的不是先手，因为关系到你的死活问题。所以这块托或者团是你的先手，其他的不是先手，你没那么厚。那么白棋也想了，我这个棋我不反击的话那就是坐以待毙。如果说我直接连的话，我是明显连不过去的，对不对？对吧？我只能退，我断不行吗？你这不是打下来了吗？无论我走什么的话，我这带不是明显的过不去吗？好，那么我先靠一下，无论你走什么的话，我这不就有个打过吗？这是白棋的意图。白棋你没有特别好办法吗？那么他就靠一个，但是他没想到呢，黑棋没有搬，搬他是准备断的。黑棋打吃，白棋长，黑棋接，他就准备渡过了。这白棋无奈之中的办法，没办法想出来办法，对吧？不得已的选择。但是他没想到是什么呢？他靠的时候，哎，黑棋还想吃他，从外面搬，这下他喜出望外，他可以退回来继续攻势。这步搬是坏棋，这吴清源下的坏棋，这个当然是应该采用安全的搬，这个因为刚才我们做过分析了，白棋黑棋这儿有20多目，这儿有10几目，35目，35目实地在握，白棋还没有明显的实地呢，只是一手棋的价值。如果你这个地方垒起了墙，白棋这儿不过是15目左右的价值，你再把这个逃出来还带着目，你已经优势了。搬，这个是杀的过于高兴过头了，忽略了人家这个反击的厉害。你如果单接啊什么之类的，我这个地方是有袜的，对吧？这是一。其二呢，我还有靠你啊，我直接就把你靠断了，我争子有力，我走这个也可以，我团这个也可以，你这是接不过，你这是倒坡啊。这下子被人一退，黑棋才发现他有为难的地方，匆忙之中只好倒天，白棋断，这个形状白棋太舒服了，把底下全变成了木，冲，
白旗弯出去，黑旗没办法，只有再冲啊。中央还没搞清楚呢，底下先亏了十几目，这个这明显大家知道，这个明显谁得，就是黑棋吓坏了，现在变成了大家都知道的知识。好，我既然这边没用了，对我用处很小，我开始对着你死压。对吧，压完了之后呢，这个地方还是有味道啊，如果被黑棋打吃的话，这个冲下来呢，脚上可能黑棋还是能收获一部分。那好，只要我的棋精不死，我腾出手来，我先打你，我完整的把我这块变成了实地。这实地很大啊，我们看从这儿到这儿这一线，这是不是十目了？已经十二目、十四、十六、十八、二十、二二，加上脚上可能成的可能性，捞了二十二目，中央你还不一定能捞多少目回来。这个转换，白棋一下子把局面翻过来了，变得重新又，大家又重新开始吧。这开始黑棋还有难度，因为黑棋不能拉出来。好，我二十二目，刚才我再挡下来的话，我是不是又能长个十五目？现在白棋腾不出手来挡，但是如果能挡下来的话，这因为这块太危险了，是吧？白棋跳，黑棋飞，因为中央的黑棋还是不是那么厚嘛，尽管走了好几步，白棋这个大型反攻倒反，就是先捞了这个之后，别的地方也不让你。这步我觉得有值得商量的余地，就是这步我觉得要不然就是守在这儿把这个连一连，要不然干脆守的坚实一点，把那个字完整连回来，还可以进脚。你再下来我也不怕你。这个高处不一定有好处。实战黑棋飞，这步飞很大。还兼顾着把这块有可能成黑棋的实地，白棋联络，双方完全进入了同等，就是重新再开始。黑棋跳了之后，这个二十多目是肯定有了。那么白棋呢，他宁肯花两手在上面把那个补好。这个局面白棋有了这个二十二目的底气，加上这儿的一些目数，是不是已经有二四六目，就是接近三十目。那么比你这两块是小，稍小一点，可是我现在这儿胖起来了，这个明显比黑棋的潜力大，还有我有可能拉半个角，所以这个棋明显是白棋占优了。黑棋要想扳回来，就得采用点非常手段。靠，如果白棋应付得当，这棋就是白棋好了。再连扳，棋打吃。这个下法呢，我觉得黑棋就是因为一直威胁你这个嘛，对吧？白棋是值得商榷的，这个地方也许不应该连扳，我觉得倒虎一个可能不错，你如果长进去就算了，我让你活，把你赶到脚上去，你这块还很薄吗？因为白棋什么都想要，使得黑棋这作战的时候是最怕被别人有可能打滚打你的棋形，因为一滚打你，你的子的效率就没那么高了。实战白棋果然是遭到了黑棋这个滚打，再打吃，白棋下力，黑棋冲，白棋长，黑棋也把你吃掉了，
那么白棋这个作战肯定是失败了，而且上边也没有这个完全完璧封住嘛，这下局面就又倒向了黑棋。如果你接的话，可能黑棋就顶住就可以了，你已经一手连不过了嘛。那么实战白棋是选择的扳，黑棋贴在这儿。我们看从黑棋靠开始，白棋是守到了角，但白棋把中央这个2468个子通通丢弃了，这肯定不是弃子，这是失误，对吧？白棋挡，黑棋扳，边上你还没有完全封住，这一系列的作战可以说白棋亏太多了。黑棋未挡，很好的挡住，这样就变成了我们刚才所说的3224六3六18192123243445左右，55566796六十八目，加上这个七十多一点，这个先不算。那么黑棋呢，这个是10目20目21223425262728383940目，这两块已经40目，加上这个50目棋，60目6162636466870，实地是双方差不多，但是黑棋有比较毒辣的手段，这块棋不是白棋的目，是白棋的负担。白棋没想到这样是被，这样不行啊，这样顶黑棋连角带边撑掉，而白棋这样走的时候呢，因为黑棋全部厚了，黑棋产生了这样的强手，全部挤住，总吃你。就是在这样的总吃过程中，白棋彻底崩溃。你看，这个角连角带边，全部变成了姓黑的，对吧？这个是渡不过去的，或者说很难渡过去的，那白棋的损失就太惨重了。扑、提、打、立下去，你还是味道很不好的这个打劫，那么黑棋可以说取得了完整的，不仅是完整，就是非常大的便宜。黑棋最终还是靠他的力量，在中央作战的这一带靠完之后呢，彻底的击溃了白的。这盘棋到这儿基本上就下完了。我们可以看出，就是说一开始只要是吴清源拿黑棋的布局，他下的是比较稳健扎实，中盘一旦出现这个战斗呢，那他是不惧的。但是同时也说明他的对手日本的中间棋手这些中盘作战相当实力，经常是他们也能取得一定优势，但是就是在这种混战，你好一点我好一点的时候呢，他们不容易抓住战机，甚不容易抓住胜机。这盘棋就最后是引吴清源赢了。那么后面还有其他中间棋士要继续跟吴清源对局。好，今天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一期再继续看吴清源是怎样对付其他的棋手的，谢谢大家。